哇，不小心把锅子弄烧焦了，怎么办呢？没关系，我们今天就来试试看用小苏打粉以及菊宝活氧酵素粉来看看它的去焦锅的效果，哪一个会比较好。这个是小苏打粉，那这个放的是菊宝酵素粉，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分解的效果。我刚加的是热水哦，那小苏打粉呢，它遇到热水之后呢，它开始呢在里面就是做分解。那酵素粉呢，因为它有酵素的关系，而且它酵素非常浓，所以呢，它现在整个我们是看不到里面焦锅的状态，但是会发现会有一点一点烧焦的那种锅巴，它就会一直浮上来浮上来，所以你会看它原本白白的泡沫上面酵素上面就会有一点一点焦锅浮上来的感觉。那我们就让它静置一下，我们等一下再来看它的成效如何。好，那现在的话浸泡半个小时之后，我们现在就来清洗咯。那这个呢是小苏打粉浸泡的，这个是菊宝酵素粉清洗，那我们一起到清洗。好，那这个是小苏打粉浸泡过后的状况，我们来看一下，把它倒掉。虽然上面的脏污还是都有浮起来了，可是底下可能还是需要稍微就是去刷一下锅子才能够把它清洁干净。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这个是酵素粉，菊宝酵素粉所泡出来的感觉，虽然上面还是有一些泡泡，那我们把它倒出来，大部分就都已经都清洁干净了。所以如果说你今天的锅焦锅比较严重的话，那就可以再浸泡久一点，那剂量的话就可以再加重一点，但是很方便的就是不用刷洗。